大家好，我是张工。今天呢，我们来讲翻译组学，一片新的天地。翻译组学可能对很多人来说都比较陌生，这是一个新兴的学科。大家可以想一想，近代以来，中国有没有科学家在现代生物学基础领域建立了新的学科？如果没有，那就从我开始吧。现在呢，翻译组学这个新的领域呢，已经被写进了国家统编教材，就是这本《基因工程原理与技术》，2016年9月全国发行。那么一并被写入这本教科书的呢，还有我们的这个 Fancy 系列的算法。不过今天呢，我们只讲这个翻译组学的部分。什么是翻译组学呢？高中的时候大家都学过中心法则，编码在 DNA 上的基因信息，经过转录变成 RNA， 然后 RNA 呢经过翻译变成蛋白质。研究所有 DNA 上的这个基因的学科呢，有基因组学；研究所有转录的东西的有转录组学；研究所有蛋白质的有蛋白质组学。那么研究所有翻译的也应该有翻译组学。要特别注意的是，翻译组学并不是转录组的一部分，因为翻译这个事情呢是很复杂的，参与的物质呢也有很多，其中最重要的有这么几项 ：mRNA 是蛋白质合成的信息蓝图，tRNA 呢携带着氨基酸合成蛋白质，它可以全局性的调控翻译速度，控制蛋白质的产量和折叠 ；microRNA 以及一些调控性的 RNA 会选择性的调控某些 mRNA 的翻译水平，或者选择性降解某些 mRNA。核糖体是执行翻译的机器，也是细胞中最大的大分子机器。然后呢，蛋白质的这个肽链是逐步从核糖体中被合成出来的，在翻译的过程中间还没有完全合成好的时候，就已经开始折叠，成为翻译中折叠。完了之后呢，才能够生成有特定空间构象的蛋白质，行使一系列的功能。那么翻译组学其实会研究所有的这些东西。我们很骄傲的是，我们首先开发了翻译研究中几乎所有部分的组学研究技术。比方说对于 mRNA， 我们开发出了翻译中 mRNA 的全长定量测序，我们还对 tRNA 组进行了全定量测序，对这个翻译延伸速率也做了这个全局的测定，对于翻译起始和翻译延伸都建立了系统生物学的模型，然后还包括了 tRNA 组前导序列的介导的调控机制，翻译延伸速率决定蛋白质的折叠与新原料等等一系列的这样的一些成果。那么都是我们实验室首先突破的。那我们来看看从 DNA 到蛋白质的这个过程中间会有四个主要的调控的步骤 ：mRNA 生成调控、mRNA 降解调控、蛋白质合成调控，也就是翻译调控，还有蛋白质降解调控，这四个主要的调控步骤。那其中呢 ，mRNA 生成调控、mRNA 降解调控，还有蛋白质的降解调控，这三个阶段呢，都有非常多的文献去研究。然而，翻译调控目前为止这个文献呢研究的人也不多文献也很少。那是不是这个翻译调控比较不重要呢？事实上完全不是这么回事。2011年 Schweinhäuser 等人在 Nature 上面发表文章，通过理论模型计算和真实的这个哺乳动物细胞系的这个实验结果，证实翻译调控在整个的调控的过程中间大约占了54%的量，也就是说其他三个调控阶段的总和还不到这个翻译调控这一个步骤。因此翻译调控占到了调控的绝对主要地位，并且呢纷繁复杂的 RNA 世界现在呢有很多很多种类的 RNA 被提出来。那么这么多的 RNA 的种类呢可能绝大部分的人呢看到他们都说不出他们的每一个的全名来。但是这么复杂的 RNA 世界都必须经过翻译或者说他要去调控翻译才能落实到蛋白质上。所以呢
啊，你抓住了翻译，也就扼住了生命的咽喉。因此呢，我们非常有意义啊，对翻译进行研究，尤其是进行整体的全局的研究。翻译调控呢，我们说翻译过程有翻译起始啊、翻译延伸，还有翻译终止三个部分。翻译终止呢，由于它的调控并不是很多，并且呢，在生物体中的这个地位呢，也并不是非常的重要，因为它不够广泛，所以呢，我们通常来讲，翻译组学呢是不研究翻译终止的。那翻译组学呢，目前呢主要是集中在研究翻译起始和翻译延伸上面。对于正在翻译的 mRNA， 直接研究有两种经典的方法。第一种呢是RNA-seq， 这个 RNA-seq 呢是指我们首先分离这个核糖体新生碳链复合物啊，这个就是核糖体啊上面有 mRNA 这些东西，我们给它分离出来之后呢，把核糖体拿掉，把其中的 mRNA 拿出来进行测序，也就是说正在翻译的 mRNA 我们进行全长的测序，这个呢称为 RNA-seq。 另外一种经典的方法称为 ribosome profiling 或者 ribo-seq， 那么它是用核酸酶切掉没有被核糖体保护的 mRNA 的片段然后呢把这个核糖体拿掉之后，正在被核糖体覆盖的这个片段呢就被提取出来，然后呢用测序的方法来对它们进行分析了之后，理论上每一个这种小片段都代表着一个核糖体当时的位置，所以这种技术称为 ribo-seq。 那么这两种技术呢是各有所长的，它们并不是一个互相替代的关系。那么有这样的这个研究工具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开始研究从全局上面进行翻译研究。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全局性研究翻译起始。大家都知道 mRNA 和蛋白质的定量相关性是很弱的，随着组学的发展呢越来越多的证据在所有的这个物种中发现 mRNA 到和蛋白质的这个定量相关性非常差通常来讲 R 平方是在 0.01 到 0.4 之间，这也就意味着翻译调控是很重要的。在2001年的时候， Pardet、Balade 等人撰文呢认为，如果能全面测定正在翻译的 mRNA， 就能直接研究翻译调控，连接 mRNA 和蛋白质。但是呢有个问题，这个想法非常好，但是呢 you can you up 对吧，你要能做得出来才行。一直到了这个问题其实一直都没有人去能够去把它彻底的解决掉，直到2013年我们呢首次成功实现了人细胞内全长翻译中 mRNA 的定量深度测序。那这个我们使用的手段就是 RNA-seq， 也就是说首先从细胞内提取 RNA， 也就是说正在翻译的 mRNA 了之后测序这些正在翻译的 mRNA。 然后呢我们就发现一个三元定量相关关系，也就是正在翻译的 mRNA， 也就是 RNA-mRNA 还有 mRNA 的长度以及蛋白质的量，三者之间会有一个三元定量相关关系，那么它们的这个R 平方呢达到了 0.94。 也就是说现在如果我们能够测定正在翻译的 mRNA 的量和 mRNA 的长度，我们就可以推算出这个蛋白质的量来。这个发现把1958年 Craig 所提出的定性的中心法则推进到了我们定量化的中心法则这个新的时代。中间呢相隔了55年。这个成果发表出来之后呢国内的许多的专业网站纷纷进行报道，用的标题都是暨大社科院首次定量化中心法则。那么我们既然能够测定每一个基因的它的正在翻译的 mRNA 的量我们也就是
我们也很容易去测定总的这个基因的总的 mRNA 的量。那么两者相除呢，我们得到了一个我们得到了一个数，叫做我们称为 translation ratio TR 这个概念，翻译比率。这个翻译比率呢，在真核生物里面，它反映的是翻译起始的效率啊 ，translation initiation efficiency。在原核中这个不成立啊，但是在真核生物中啊，这是成立的。那么我们可以看到 TR 这个指标，它和蛋白质的丰度以及 mRNA 的丰度之间基本上都是没有什么关系的。因此呢 ，TR 可以被看作对于每一个基因是一个比较独立的这么一个指标。在我们对正常肺支气管上皮细胞 HBE 以及肺癌细胞 A549 的这个翻译组测序的里面呢，我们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啊。你看啊 ，mRNA 越长，那么 TR 呢其实是越低的，就有个负斜率。那么大家可能会问到，这个 mRNA 越长，你需要把它转录和加工的这个能量就越多，那它翻译不了几次就给降解掉了，这岂不是很浪费吗？那看起来呢，细胞并不这样认为，虽然这样对能量可能是一种浪费，但是很显然，既然千百万年的进化留下了这样的一个负斜率，那么它肯定是对细胞有更其他方面的更大的好处，这一点呢我们后面慢慢的来讲。拿到 TR 之后呢，我们还会看一个东西啊，就是优先被翻译，也就是 TR 上调的这些基因究竟是什么东西。左边的这个图呢，是我们用定量蛋白质组学啊 ，Celiac， 我们在之前有讲过啊 ，Celiac 这种定量翻译定量这种定量蛋白质组学的技术，去对 HBE 和 A549 里面这个差异的基因呢进行了分析。然后我们可以看见这个是 IPA 的分析结果，我们可以看见各个功能模块里面都非常花，有的地方是上调，就是这橙色的，然后有些地方是下调的是蓝色的。仅就这个图上面来讲，其实你并不能够描述得出这个 A549 相对于 HBE 它究竟是一种怎样的功能表型。但是我们对翻译就是对 TR 上调最厉害的123个基因，也就是这个翻译优先级上调最厉害的123个基因进行了这个 IPA 的分析，我们惊讶地发现他们非常明确的都是指向同一个方向。这十个主要功能模块，前十大主要功能模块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是 cellular development， 然后 cellular death and survival， death 是下降的，然后 survival 是上升的， cellular growth and proliferation， cellular movement 等等，像这样的一些东西呢，基本上我们可以看见它已经描述了绝大部分的癌症的癌细胞的这个特性。所以我们可以看见这个优先翻译的这个基因呢，非常好的能够反映细胞的表现，它比蛋白质组学要更加贴近这个细胞表现。 TR 上调的这些基因，我们来进一步的详细来看一下。这个这是两个比较经典的通路，一个是 EGFR 下流的 RAS ERK， 然后呢 EF4E 这个通路，另外一个呢是这么一组通路。我们可以看见在这样的经典通路里面，被标成这个红色的是 TR 上调的基因，那么它们的 mRNA 的量呢未必上调了多少，但是呢它们的翻译效率会增强很多，所以它们反映在这个翻译这个 RNC mRNA 上它就比较多了。我们来可以看一下这其中的P90RSK 这个东西，它的量它的翻译效率是上升了，它的下游呢就是 EF4E， 那么这是一个翻译起始的因子，它增强了之后会进一步的激活翻译。那我们都知道
很早以前人们就发现在癌细胞里面翻译是非常活跃的啊，比正常细胞要活跃很多。那么我们这个结果呢，非常好的可以去解释这种翻译的自激活的原理。也就是说在 P90RSK 翻译效率提升了之后呢，它会进一步的促进 EF4E 的这个进一步激活 EF4E。 那么 EF4E 这个翻译起始因子被活化了之后，它会进一步的增强翻译，然后反过来会更加的增强这个 P90RSK 这个蛋白质的翻译效率。所以说这就构成了一个正反馈的这么一个环路，使得这个癌细胞的这个翻译啊始终处于高位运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 CVR61， 它的下游是 angiogenesis 啊，血管生成。 IL8 下游这个是 proliferation and migration， 还有 CTGF HBEGF 这些呢它们的这个下游都是 angiogenesis， 所以这些都是非常典型的癌症的这些功能通路。所以我们可以看见这个翻译被上调的这些基因呢，它是比较直接的能够去掌管一些通路的。那好了，我们回到刚才的这个问题，是对于这个我们在细胞中发现的这个 mRNA 越长它的翻译起始的效率越低这个现象是什么，我们也需要回答是什么造成了这种长度依赖的翻译起始效率，这种特性对于细胞有什么样的好处，还有呢为什么癌细胞会上调小分子蛋白质的翻译起始效率，我们要回答这样的这个问题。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癌细胞的话它这个斜率负斜率会更加明显一些。那么这个问题当时呢，我们在2013年刚刚发表这篇 NAR 的这个文章的时候，也就是翻译组学第一篇文章的时候呢，我们其实并没有能够去对它给予一个合理的解释，于是我们就仅仅的是报道了这样的现象。那么这个问题呢，后来是被一个高中生解决了啊，就是这个郭杰明，当时他是广东省实验中学的高一的学生。那么在他提出了他通过这个游戏里面的一些玩法呢提出了一个理论。那么我就邀请他呢在我们实验室里面继续把这个理论呢进一步的做实。然后在他高三的那一年呢，以第一作者啊，他以第一作者发表了这个一篇论文，发表了这个 Molecular Biosystems 这个杂志上面。那这个杂志呢，在系统生物学里面是排名第二的这样一个权威杂志。那么当然这个理论如果要讲的比较详细的话是比较复杂的，我们简单的来理解一下。一个细胞它要合成一个有功能的蛋白质组，它并不是单纯的合成一个或者几个蛋白，它要合成一个有功能的蛋白质组。那么细胞所需要的总能量包括合成耗能以及降解错误合成的蛋白质所需的能量，因为大家都知道在合成蛋白质的过程中间经常会出一些错。那么蛋白质合成有哪些地方可能会出错呢？在教科前三项呢，是教科书上面大家会学到的，一个是氨基酸的错误参入，还有第二种呢是 drop off， 或者是比较正式的名字叫 premature termination， 也就是核糖体翻译了一半了，然后因为某种原因它掉下来了，这个合成提前终止。第三个呢是 frame shift， 也就是三个密码子往下读，结果因为某种原因它读错了这个阅读框出错了。这三种这个错误呢在正常的状况之下它的错误率也就是10^-3次方，大概是这么样的一个概念。而在大家在教科书上面可能并没有读到的是，事实上在细胞里面合成错误最多的一种情况可以占到30%的这个情况，就是结构与折叠出错。也就是说这个蛋白质它的氨基酸序列完全是正确的，但是它的结构与折叠出了错，它一合成出来
就注定它是没有办法发挥它正常的功能的。因此这种情况也是属于错误合成的蛋白质，细胞也必须把它降解掉，不然的话这种结构与折叠出错的蛋白质会造成非常严重的影响。那么这个结构与折叠出错与 CDS 长度是成正比的而且与翻译速率呢也是成正相关关系，翻译速率越快结构与折叠出错越厉害。在细胞里面有很多种不同的蛋白质，那么它们的这个功能五花八门，它们的长度和这个功能之间的关系其实并不是完全一致的。因此呢，我们把细胞里面所有的蛋白质分成了三类，一种是结构性蛋白，也就是它的功能与长度是没有关系的。第二类呢是是属于那种催化性的蛋白质，那么它需要有这个活性中心，那么当这个蛋白质越大体积越大的时候，它就可以有更多的活性中心，因此呢它的功能的复杂程度是与体积是成正比的，也是与长度的三分之一成正比。第三类呢是属于这种通过与其他的蛋白质进行结合的这种蛋白质。那么这一类蛋白质它如果表面积越大，那么它就有更多的表面可以和不同的蛋白质进行结合，从而它的功能也就越强。这一类蛋白质的这个功能分数是与这个长度的三分之二成正比的因为是表面积嘛因此呢我们把这个所有的蛋白质都可以归为这三类中的某一类，对这三类进行研究。我们还定义了一个参数叫做 AR， 这个 AR 是什么概念呢？简而言之就是它是小蛋白质比大半蛋白质的这样一个翻译优先比。 AR 越高证明呢越倾向于翻译小蛋白质。然后我们看见提高 AR 之后，这个 R 呢，我们算一下这个 R 是指能效比，也就是说我们付出了一定的能量之后考虑刚才的所有的这样一些因素，付出一定能量我能拿到多少这个功能，这个 R 这个能效比越高说明了这个细胞呢它的越有这个能量的使用就越高效，那么它在生存中就更有优势。那我们可以看见在三类蛋白质里面，提高 AR 也就是提高小蛋白质的翻译优先级都可以提高这个能效比也就是说这种复斜率的生成是可以提高能效比的，但是提升到一定程度之后再往后面提升就很难了，就没有多少的效果了。但是呢你不能说完全不合成大蛋白质吧，所以说提高到一定的程度之后再往上面这个边际效用就会降低的非常厉害。这个灰色的这个虚线呢表示的是什么呢？在 HeLa 细胞里面的实测值，我们可以看见越过这条线之后再往上提升 AR 你要提升很多才能得到一点点的 R 的这个提升，所以这个时候意义已经不大了，所以说这个 AR 呢也不能无限制的往上提升。好了，我们还看一下就是这四条线实际上是不同的错误率的情况之下那么这个能效比究竟会有怎么样变化。我们可以看见在相同 AR 的情况之下这个错误率如果提升的话，这个能效比它是会整体降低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癌细胞里面，由于翻译速率非常快，因此呢它的这个翻译这个不折叠的这种蛋白质会增加，因此呢这个错误率它会上升嘛。所以呢我们看啊，在正常细胞当它癌化的时候，如果保持这个 AR 不变，走了阿尔法这条路线会得到一个新的能效比。但是如果此时提高 AR
我们可以看，也就是说提高小分子的啊，这个小分子蛋白质的泛酶酒前体，那我们可以看见它能够啊提高一些，比这个走阿尔法路线的它能够提高一点，这个能效比，也就是说会用这种癌细胞用这种方法，它可以更高效的去使用它的能量，从而获得一定的生存优势。因此呢，我们也回答了那个问题，就是为什么癌细胞里面这种这个副斜率会更加厉害一些，小分子蛋白质会整体的上调。那么癌细胞是通过怎样的方式来达到这一点呢？因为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并不是简单的一两个蛋白质是这个样子，它是这么多的蛋白质普遍的性能发生了这种，而且是有规律的这个泛酶起始效率的上调，这是怎么达到的呢？我们在分析了很多原因之后发现呢，癌细胞是通过粘度降低粘度来劫持泛酶系统的常规依赖性。早在十几年前，人们就发现癌细胞的粘度是比较低的，但在那个时候呢，人们认为癌细胞粘度低是为了能够让它能够更容易的去运动它要扩散嘛，对吧？所以呢它要运动，粘度较低可能动起来比较容易一点。但是呢2014年的一篇 Cell 文章却发现粘度更高的细胞它反而呢癌细胞它反而的这个运动的能力这个转移的能力会强一些所以这个推翻了以前的这种理论。那我们发现呢，癌细胞比正常细胞的粘度低，它是有原因的。因为在这个翻译起始的过程中间，绝大部分的基因呢，它的翻译起始的第一步都是自环化，也就是破裂尾巴和它的那个五撇 cap 要自环化。这一步的自环化呢，是完全一个被动扩散的一个过程。所以呢，当粘度较低的时候，这个扩散会加快，自环化会加快。那么在这个过程中间呢，小蛋白质与大蛋白质的起始效率就会增加了，于是呢就可以自然的达成所有的小蛋白质它的这个翻译起始效率都会增加，而且呢越是小的蛋白质它的这个翻译起始效率增加越厉害那么癌细胞是通过粘度来劫持这种翻译系统的常规依赖性，从而达成这种提高整体性、提高小分子蛋白质泛酶酒前体的这样的目的。当然了，说到这里的话，我们很显然这个粘度很可能并不是一个治疗癌症的一个好的靶点，因为你不可能不给癌症病人喝水吧？你想提高粘度这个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好了。那么刚才我们讲了一些呢，是翻译组学在癌细胞里面的一些发现接下来我们讲一下这个人类蛋白质组计划里面这个翻译组的一个贡献。那么这是2014年在韩国釜山开的这个HPP 的这个核心科学家的这么一个这样一个 workshop 这样一个会议。我也在这个里面，主要的我们这个主要的贡献呢，也就是在人类蛋白质组计划里面提出了翻译组学的一个重要的地位。翻译组学在研究人类蛋白质组计划里面它有几个非常显著的一个优势，因为我通过测定正在翻译的 mRNA。我事实上可以实际上是间接的一种方式去测定这个有哪些蛋白质正在合成，所以有翻译的这样一些蛋白质呢，那么它就应该能够生产出相应的蛋白质来。在质谱技术目前还存在很多技术瓶颈的一个状态之下，质谱所达到的肽段它这个序列覆盖度是很低的，但是呢我们这个翻译组测序可以非常容易的去提升通量，通过提升通量的方式达到完全的这个序列覆盖。我们可以看见当时呢，这是13年的时候我们做的，14年初的时候发表了。那么这个文章里面我们可以看见当时的蛋白质组
蛋白质组群，它这个平均的这个肽段覆盖度呢，平均也就是20%，可能还不到一点啊。但是呢，我们这个翻译组测序，绝大部分的这个基因呢是可以做到完全覆盖的，完全覆盖的，甚至每一个碱基平均都能够覆盖个几十几百次。对于你看，我们可以看到这里绝大部分的这个这个正在翻译的 mRNA， 它的 CDS coverage 都是可以做到完全覆盖啊。那么由于翻译组测序它不依赖蛋白质的理化特性，因为我测的根本就不是蛋白质，是正在生产蛋白质的这些 mRNA， 因此呢它可以很容易的达到一个很高的一个鉴定率。有这样的一个这么好的一个鉴定率呢，那么它就可以作为不同的质谱数据集的一个整合的一个基准。然后测序我们刚才也 说了这个翻译组测序它并不依赖蛋白质的理化性质，因此呢对于那些非常低丰度的，尤其是那种可能一个细胞里面都还不到一个的这种掌握表达的基因呢，它的这个检测效率是非常高的。我们可以看见红色的是这个蛋白质组能够鉴定到的这个蛋白质的丰度的分布，那么蓝色线的这个分布呢是翻译组所测到的这个正在翻译的 mRNA 的丰度的分布。那我们可以看见在这个极低丰度的这个部分，也就是 RBKM 小于一的这样的一个部分，这些基因呢基本上都是属于平均一个细胞都不到一个的那种表达量的这种掌握表达的基因，我们都可以把它测得很好啊，我们可以给它测出来。但是蛋白质组呢想要达到这样的一些基因是达到这样的一些蛋白质呢，极低丰度的蛋白质是非常困难的。那么这些极低丰度的蛋白质这些基因它们是不是没有用呢？我们看到 R1 的这个极低丰度的这个部分呢，它的功能是与其他的较高丰度的 R2、R3、R4 这些部分呢，它的这个 GO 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们可以看到这些是什么样的一些 GO 呢？Multicellular organism process, developmental process, response to stimulus, reproduction, biological adhesion 等等，像这样的一些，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实际上它的功能还是非常丰富的，并且呢与这个较高丰度的这些蛋白质的功能完全不一样。所以说这一部分很可能是一些调控型的蛋白质。那么它的丰度虽然非常低，但是它是四两拨千斤，因此呢我们用传统的蛋白质组学的手段是我觉得是在可以预见的将来基本上是不可能解决这样的一些超低丰度的蛋白质的鉴定的。但是呢翻译组学是可以轻而易举的把它们鉴定到，因此呢如果你完全忽略这些东西，当然了在大部分的研究里面在一些研究里面你可能是不太关心这些低丰度的，但是呢在一些研究尤其是在组织这个层面的研究上面这些基因你可能还真的没有办法去忽略掉它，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宝库大家可以去挖掘。然后呢我们还通过翻译组测序发现了大量的能编码蛋白质的非编码 RNA， 因为一个基因它是 mRNA 还是 link RNA 这个玩意儿大家可能从来不会去多想，那么依据呢往往都是数据库，但是大家知不知道数据库是怎么来的，数据库里面为什么会怎么数据库是怎么知道它是 mRNA 还是 link RNA 的，其实呢大部分都是预测出来的，预测那就可能会有错。所以我们通过翻译组测序我们发现以前被标注为这个非编码 RNA 的一些基因呢它实际上也是能被翻译的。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HMGB3P1 那么这一个基因一直到现在为止在NCBI 的数据库里面还是被标注为non-coding RNA 的它的标号前面是 NR。 那我们发现这是在这个 AVS9 和 HBE 这个细胞系的这个翻译组里面实际上都是能够
都是有的，我们测序测到它了，然后就通过 RT-PCR 也验证了它的存在。那一不做二不休了，我们就对好多株细胞系啊，人的细胞系进行了全面的这个翻译组测序，发现了每个细胞系里面大约有1000到3000个已经注释为 link RNA 的基因可以翻译成蛋白质啊。注意这个地方的蛋白质是指50个氨基酸以上的这个蛋白质啊，不是个小肽，因为这些 link RNA 翻译一些小肽啊，这个已经不是一个什么新鲜的事情，但是翻译成蛋白质那就是另外一码事了。然后我们在做了这个 ribosome profiling 啊，我们去看一下核糖体究竟在什么地方。虽然来讲的话，我们会看见它的分布呢和一般的这个 mRNA 不太一样，但是呢，我们可以看见在它的这个 CDS 区域里面，核糖体是有连续分布的，也就是说核糖体真的在上面来走了。所以说这个他们是有非常大的可能性能够翻译成蛋白质的。当然了，这个我们后面做了很多的实验，包括用质谱啊，用 MRM、PRM 这样一些技术去对于这些新蛋白进行了确证。然后呢，我们也做了抗体啊，特异性的抗体，然后就发现了确实这些新的蛋白质呢是存在的，并且是有功能的啊。我们得到了大约有700多个新蛋白的蛋白质证据。按照最新的最严格的标准来讲，我们也拿到了300多个这个新蛋白的证据，它们是稳定存在的啊，而且有生物学功能。因此人类基因组必须系统性的重新注释。我们从9个细胞系里面总共发现了大约5000个啊原来被认为是 link RNA 的这种 RNA。 那么这些东西很可能啊，我们很可能他们其实都是 mRNA。 总共的之前已知的 mRNA 啊，就是编码蛋白的基因也才2万个左右，所以我们这一下子加了5000个，这是真的是一个系统性的重新注释。好了，那么我们刚才是用来检测这个新蛋白的时候呢，主要依据的理由呢是RNA-seq， 也就是说测序它的全长正在翻译的 mRNA 全长。虽然我们也做了RiboSeq， 也是 ribosome profiling 啊，但是我们并不把它作为检测新蛋白的主要依据。为什么呢？因为 ribosome profiling 啊，它有很多假阳性，有好多并不翻译的 link RNA， 它也能被测量到大量的所谓的 RFP。 你按照这个 ribosome profiling 的这种方法啊，也可以测到很多的这种数据。比方说 RNSP， 这是个合酶，大家都知道这玩意肯定是不翻译成蛋白质，但是你看上面有很多的 RFP 啊，很多的 RFP 按照 RiboSeq 的做法。这些东西是从哪来的呢？这些东西呢来源于细胞内的 RNA 碎片。我们知道RiboSeq 它测的是被核糖体所覆盖的那一小段 mRNA。 这一小段有多大呢？在原核生物里面大概是24个碱基左右，在真核细胞里面是28到30个碱基，很小。在细胞内我们知道有大量的 RNA 碎片和以及小 RNA 会在这个里面。所以说你这个在做 RiboSeq 的时候，你有很多这些碎片啊，它就会被粘到这个核糖体上。大的这个 RNA 它就算粘到核糖体上它也粘不多啊。你通过这个蔗糖密度梯度离心，你很容易把它就是用密度的方式，你就可以把这些长的 RNA 去给它扯掉，而小的 RNA 却能够却有更多的机会粘在核糖体表面被带下来。因此呢 ribosic 它有很多假阳性都就是因为来源于这个细胞内的 RNA 碎片被粘下来造成了这样的一些假阳性的这些风。因此 ribosic 是不适合检测新蛋白的。那刚才这些的东西呢，我们在2017年9月20号在HUPO 2017上，也就是人类蛋白质组
计划的这个年度大会上面，邀请做了一个压轴演讲。那么最近呢，我们也发了一个文章，是发现了不仅是 link RNA 能翻译成蛋白质，连 circular RNA 也能翻译出有功能蛋白质，同样用的是这个 RNA-seq。RNA-seq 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见啊，这个我们利用 RNA-seq 的方法，我们在这个 RNA-seq 的主分上面去提取这些环状的 RNA， 我们是可以很容易去复集 circular RNA 的。因此呢，这种实验的效率，复集效率是很高的。大家知道 circular RNA 即便是能翻译，它肯定也是很低风度的，所以以前才没有太多的人去发现这种现象。而我们呢，通过这种复集的方法，用 RNA-seq 的上面呢，我们可以发现在一个细胞里面会有几千个这种可以翻译的circular RNA。而如果是你用ribosome profiling 的话，你就没有办法去复集 circular RNA 了。为什么呢？因为你 ribosome profiling 这个 RiboSeq 最开始第一步就是用核酸酶去把这些没有被核糖体覆盖的序段给降解掉，所以说这种情况之下circular RNA 这个环状的 RNA 也被你切碎了。因此呢它上面的这个 RFP 这些核糖体保护的片段与线性 RNA 上面保护的片段是没有办法进行区分的，因此呢这个效率会非常的低。那我们可以看见在利用 RNA-seq 我们可以看到的这种 backsplice site， 也就是说往两边这个 reads 是往两边走的。由于 RNA-seq 它是测定了这个正在翻译的 RNA 的全长，因此我们可以任意的去用很长的读长去测它，甚至如果你愿意的话，你用三代测序把它这个全长全都测了都是可以的。而RiboSeq 它就没有办法去做这个事情了。那么读长越长的话，你就越有可能去找到一些 reads 能够覆盖到这个反向剪切点，这个 backsplice site 它是这个 reads 是相反的这两个方面。那么这种 backsplice reads 是鉴定circular RNA 的最佳的一个证据。如果你是 ribosome profiling 的话，那么你想想看，就二十几个剪辑的这么小一点点的这个部分，你正好落在这个 backsplice site 上面的这个概率会非常的低会非常的低。因此呢，这个由于上面所讲的所有的这样一些事情翻译组测序在2014年的时候是被列为人类蛋白质组计划的第四支柱，这也是中国科学家在人类蛋白质组计划里面做的这个核心的一个贡献。那么这个事情呢，是在2013年9月份在重庆召开的中国蛋白质组大会上面，这个HUPO 的主席 Gilbert Omen 博士专门为我们的这个工作呢做了一张幻灯片，向全世界来进行郑重推荐。在2014年3月釜山工作会议上面 ，HUPO 将翻译组分析对蛋白质组研究的贡献列为2014年的首要突出贡献。那我本人呢，也是屡次在HUPO 的世界大会上面受邀请做翻译组学的专题报告。2016年 CNHUPO 会议上面，欧盟博士宣布报道新蛋白必须提供其翻译证据。翻译组测序除了能够用于动物的这个研究以外，它也能够用于植物研究，因为其实所有的生物它都离不开翻译来制造蛋白质。比方说我们做的这个水稻蛋白质组水稻呢，它的基因组只有400兆，大概是人的基因组的1%左右，但是呢已知编码基因数量就高达40000多是人的2倍还不止，加上
非常这个令人眼花缭乱的这个可变剪切的状况呢，啊，那就更多了。但是呢，与人类人类蛋白质组计划已经鉴定到总共大约89%的这个蛋白质不同，水稻里面之前呢最好的鉴定记录也就是5268个水稻蛋白质，非常非常的少啊，非常的不完备。那我们呢做的是迄今为止最大规模的水稻蛋白质组鉴定，把这个两个亚种6个组织啊进行了很深度的打谱之后，总共鉴定到了16456个蛋白质，占水稻基因组的39%啊，已知变码蛋白质的39%。实际上，我们从翻译组上面看到的这个水稻里面啊，在正常的这个培养状况之下，它能够翻译的基因呢，就占到了这个水稻基因总数的80%。但是呢，这其中只有一半能够在蛋白质水平上被发现。那么大量蛋白质难以用质谱鉴定到，是因为它的理化性质特殊，稳定性比较差。因此呢，如果说你直接检测蛋白质很困难的话，那么建议你来做翻译组。同时呢，我们发现这个在植物里面啊，这个组学层次之间的相关性比动物更差。因此呢，这提示的植物翻译调控比动物可能更显著。在良好的生长状态之下，我们发现水稻里面可以有7%-15%的 mRNA 是不翻译的，而动物细胞里面只占这种不翻译的 mRNA 只占5%左右。那么这个是很有意思的状况啊，有这么大比例的 mRNA 是有转录但是不翻译，他们是干什么用的呢？因为我们知道在遇到环境变化的时候，动物它是能够跑的啊，能够躲避这个不利的环境，而植物呢它不能跑，它只能硬扛着，所以呢它植物就必须要备战备荒，要储备一些应急的这些 mRNA。 它平时的时候不翻译，因为可能平时的时候翻译要出问题的，但是呢在不利的环境突然袭来的时候，这些 mRNA 它能够立即的投入翻译，产生这些应急的蛋白质，就可以及时的调控生理过程。我们发现水稻的两个亚种里面相同组织储备 mRNA 几乎完全是不同的。这个呢与这个两个亚种，也就是说一个是梗稻一个是纤稻，它们的生长环境是不一样的，因此呢它们所需要应对的挑战也不一样，因此呢它们储备了不同的 mRNA 以应不时之需。储备 mRNA当然了，我们也做了一些这个分析功能的分析，发现它们确实有很多的是那些应急的蛋白质。然后我们发现这个 cellular component 的这个 GO 做 GO 的时候的这个 cellular component 的这个方面呢，我们会发现这些储备蛋白质大部分呢都会附集在核糖体上，也就是说翻译调控是植物应激的主要形式。这与之前的一个结论呢是能够呼应的。好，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翻译组它能够做的事情还是很多的这个翻译调控在各种的物种里面都有很多的应用。那好了，刚才我们讲的都是翻译起始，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翻译延伸。翻译延伸有什么样的意义呢？其实在很多的人以前的这种概念里面，翻译延伸只不过是把整个蛋白质合成出来而已那其实呢翻译延伸这个过程没有这么简单，因为这个新生态链逐渐的从核糖体上被一个个的氨基酸加上去，然后逐渐生长出来的时候呢一开始它是并没有功能的，因为它没有形成特定的空间结构，它还必须要进行折叠成相应的三特定的这个
三维空间的结构才能够发挥它的活性。如果蛋白质序列正确，但是它的空间结构错误，那么不仅没有正常的生理功能，还有可能导致严重的疾病。比方说现在非常难处理的一类疾病呢，是神经退行性疾病，比方说脊髓小脑运动失调症，还有阿兹海默症，这些呢都是神经退行性疾病，它们的病因呢是由于正确的蛋白质折叠成了不正确的构象所导致的。那比方说这个脊髓小脑运动失调症很有名的一个病人呢是这个穆藤亚也，那么他的在患病的过程中间所记下的日记呢，后来在他死后呢被集结成书也就是《一公升眼泪》，这个大家可以去看由此改编的电影和电视剧。然后呢这个阿尔茨海默氏症现在这个大家很熟悉了，因为确实很多的人都会得这样的病，都这些疾病都是由于某些蛋白质它异常折叠。既然如此，那么指导蛋白质正确折叠，也就是形成天然构象的信息存在在哪里，这就成为一个生化上面的非常重要的基础问题。1970年左右 ，Dan Finson 等人通过对 ribonucleus A 那么这个核酸酶进行了一些实验他们利用还原剂打断了二硫键，然后加热或者加变形剂，使其失去天然构象，然后它就没有活性了。当降温或者是除去变形剂之后，这个肽链会自动的恢复原来的这个折叠构象，又恢复了功能。因此由这样一些实验结果呢，安芬森的人提出理论，蛋白质的天然构象完全由其氨基酸序列在一定环境中唯一决定。那这个结论呢1972年得了诺贝尔化学奖。我们都知道密码子是有简并性的，也就是说一个氨基酸可以换用不同的密码子来进行编码，因此某些碱基突变是并不影响编码出的氨基酸的。比方说这个 CUA 密码子变成 CUG 它是不会改变编码的氨基酸的，它们都会编码亮氨酸也就是说呢，按照这个 Amphison 的这个诺奖理论，沉默突变既然不改变蛋白质的氨基酸序列，也就不会影响蛋白质的折叠。但事实上并不是这样，许多人呢就都发现，如果说进行了一些沉默突变之后蛋白质可能就不能正确折叠了，它会形成聚集体或者是怎么样的，或者影响功能了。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情况究竟是怎么发生的。我们来看这样的一个蛋白质这个蛋白质是大肠杆菌里面的 SUP1 这个蛋白质，它呢我们发现这个核糖体在这个 mRNA 上它翻译的过程呢并不是匀速前进的，而是有的地方快有的地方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地方有四个很明显的翻译暂停位点。我们着重看着后面两个，这个蛋白质呢它由三个结构域来构成，翻译到这两个翻译暂停位点的时候，核糖体会慢下来那么前面这一个结构域是刚好就能从核糖体通道里面出来，因为什么呢，这个核糖体通道大概会占20到70个氨基酸大部分的情况是20到40个氨基酸会在这个核糖体通道里面，这一部分的肽链呢是没有办法完全自由的折叠的。那么20到40个氨基酸以上的这个部分它是能够完全从这个核糖体通道里面给出来的，那么它们就可以自由折叠。所以说都是到了这个翻译暂停位点的时候，核糖体会暂停一下，然后使得前面一个结构域完全从这个通道里面出来，它可以自由折叠。
那我也就是说呢，也就是说一个大的蛋白质的折叠它实际上是分段进行的，一个结构域一个结构域的这样的折叠，一个结构域全部从核糖体通道里面出来之后，哎，核糖体暂停一下让它能够独立的折叠完了之后，再第二个结构域出来独立折叠，这样防止不同结构域折叠之间出现这个长程的这个相互作用而导致折叠的失败，这样子呢就能够去解释啊，60年代的时候有一个 Leventhal paradox， 你是说这个蛋白质的如果它折叠是完全去尝试各种可能的空间构象的话，那么它需要的折叠时间是比宇宙的寿命还要长的啊，这显然是不可能。那么如何把一个复杂的蛋白质的折叠过程简化为一些小的结构域的这个折叠，那么它就靠的就是这个翻译暂停。那好了，我们在完全不改变蛋白质的这个氨基酸序列的情况之下，也不改变它的环境，我们通过这个提高 tRNA 的这个量，或者是通过这个沉默突变的方式来改变它的翻译暂停，也就是说在它该慢的地方我们让它快了，结果是什么样的？结果是这个蛋白质虽然能够被合成出来，但是它的折叠是错误的，功能也是异常的，定位甚至都是错误的。如果全局性干扰翻译暂停位点，就会导致细胞内大量的蛋白质不能折叠而聚集。因此我们再回去看这个艾弗森原则啊，就是72年诺贝尔化学奖的这个结论，我们会发现它的这个唯一性啊，完全由其氨基酸序列在一定环境中唯一决定，这个唯一性的判这个论断啊就是错的。正确的结论，蛋白质的折叠的信息不但存在于氨基酸序列中，也存在于 DNA 中。这个工作呢是我这辈子的第一作者论文啊，在几经周折之后发表在 Nature Structural Molecular Biology 上面啊，发表出来之后呢，它作为一篇封面论文啊，可以看到这里 Stop and Fold 啊，这就是我们的这个理论的最精炼的一个表述。然后当时在德国做的这个工作呢也受到了这个媒体的关注，那么这是德国当地的报纸对我们进行的专访。在这篇文章发表出来之后，大概一年的时间里面一个引用都没有，因为可能整个学术界都被震惊了，之前都完全没有这种理论出来。然后呢直到了2010年的时候，有一篇 Cell 上面有一篇的 review，他对我们进行了一个对我们的这个结论呢进行一个评述，他说这个越来越令人震撼的结果显示出清晰的规律，这包括密码子对蛋白质折叠的作用啊，这就是我们那篇文章。随后呢，大家就开始疯狂的来引用我们的文章，然后按照我们这个理论，进行了大量的后续的这样研究。同时呢，人们也从以前的这个结果里面翻出来了很多。沉默突变呢导致疾病的例子啊，以前人们百思不得其解，氨基酸序列没有变化呀，环境也没变呢，为什么这个人就有病了呢？显然是因为这个蛋白质功能是有问题了，但是蛋白质的氨基酸序列又是没问题的，它折叠不应该有问题啊，所以大量的这种情况实际上都被大家放下了啊，就放在那儿。那么大家回去看的时候呢，就会想到，哎，这个时候用我们这个理论来去解释这种情况，比方说有密码子的变化导致它所对应的 tRNA 的浓度发生了变化，因此翻译延伸速率会发生变化，蛋白质的构象会发生变化，那也就会引发癌症。那么既然这个推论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是不是这么回事？你如何去测定
这个蛋白质的翻译的延伸速率呢？啊，尤其我们测定一个可能还好说点，可是如果我想全局性的测定整个啊基因组里面的啊所有蛋白质的翻译延伸速率，那又该怎么办呢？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需要用三大测序，也就是普通的转录组序啊 RNA-seq 还有 ribosome profiling 三大测序一起上。那么我们实验室呢是世界上第一个同时实现三大 RNA 测序的实验室，也是第一个发表高等动物 ribosome 的中国团队。我们利用这三大测序，我们就可以算出一个什么概念呢？算出一个 EVI 的概念，也就是说 elongation velocity index 这个玩意儿，这个 EVI 它是能够表成翻译延伸速率的。虽然来讲它没有办法直接对应到啊多少氨基酸每秒，因为这个是个相对的一个概念，但是呢我们可以证明，从数学上面去证明 EVI 越高的话翻译延伸速率是 越快的。我们是世界上首次实现生理条件下，也就是你不加任何药物你可以这么干的啊，生理条件下翻译延伸速率的全局测定。那么我们既然是可以算 TR 是反应起始嘛， EVI 是反应延伸的，那么我们对任何一个细胞我们就可以看这个把每一个基因的起始和延伸来做一个二维图的话，我们会发现绝大部分的这个基因呢都是差不多的，但有一些基因呢是高起始而且翻译延伸速率也很快，还有一部分呢是低起始啊，翻译延伸速率也很慢。这是一些什么样类型的蛋白质呢？绝大部分呢是在这个象限里面啊，平衡模式。那些起始非常快啊，非常活跃，然后延伸也非常快的这些蛋白质呢，这些蛋白质我们经过调研之后发现，它们基本上都是一些折叠非常稳定的啊，不管你的合成是快还是慢，它都能够很好的去折叠。那 OK 了，你不需要翻译暂停，这样的话就可以高效合成。那么这一部分呢蛋白质呢我们称之为产量优先模式。然后呢这个还有一部分呢是质量优先模式啊，那是这个翻译起始不活跃，然后里面有大量的翻译暂停，是利用这些翻译暂停呢去保证这些蛋白质能够很好的去折叠啊，能够很好的去折叠，保证它的功能。那我们大家详细的话可以去看我们这个 PLOS Genetics 2016年的这篇文章了。这篇文章的主要的内容实际上就发现了什么呢？在癌细胞里面，癌细胞它会全局性的把癌基因降低它们的翻译速率，这就可以增强癌基因的折叠与功能，让它们更好的发挥促癌的作用。同时呢，全局性的上调抑癌基因的翻译速率。我既然没有办法让你不翻译，那好了，那我就拼命的让你加快翻译，让你不折叠，这样的话你就没有办法发挥你的抑癌的功能了。于是呢，通过这一正一反的这个翻译速率的调控，用控制翻译折叠的这种方式来维持癌细胞的恶性表现。所以说这是很麻烦的。我们前面说了，这个在翻译起始的阶段上面啊，癌细胞会提高一些，基因的这些，尤其是癌基因的翻译起始效率。这样的话，它就能更好的去为它的恶性表现来服务了。那么在翻译延伸阶段，同样也有这种很精妙的全局性的调控。所以这并不是一两个基因出问题导致的问题，而是整个的系统出现了大的问题。所以说我们为什么会强调，你所有的这种靶向治疗基本上来讲最后都是失败的，就是因为你要解决系统的问题，不能只拿一两个基因来下手，不然的话整个系统它有的是办法来对付你。除此以外的话，我们还在世界上第一个成功实现了 tRNA 组特异性逆向测序啊，这是在
最开始在细菌里面实现了，但是现在我们也能够在真核里面，真核细胞里面去测定。我们发现什么呢？ tRNA 它能够帮助细菌抵抗氧化压力和抗生素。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在我们加了比较高浓度的这个过氧化氢加给这个细菌，那么这个 pBand33 是这个细菌呢是对照组啊， pReal 呢是强化了三种 tRNA 的这种菌株。那我们来看一下，在高浓度的过氧化氢的状况之下呢，这个野生型的这个菌株已经开始死亡，但是呢这个增加 tRNA 的这个菌株它能够继续的生长，并且呢生长的速率还不错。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是用环丙沙星加到这个大肠杆菌上面去，那随着这个药物浓度的提升呢，这个野生型的这种 pBand33 我们看到这个是你可以看成是野生型的对照组呢，生长速率逐渐的下来了，而这个 pReal 这个 tRNA 强化型的啊，你要是不加药呢，或者药浓度低了，它长得还不好，因为它有大量的蛋白质不聚集了不折叠嘛。结果呢，你越是加的这个浓度药物浓度高，它长得越欢，我们可以看见啊。所以说 tRNA 它是能够帮助细菌去抵抗氧化压力和抗生素的，这是我们当时的一个非常大的发现。这也揭示了一个为什么细菌它能够在没有任何突变的状况之下就能够去抵抗一些抗生素。那好了，在这个之后的话，有很多人去照着我们的这些方向去研究。那我们呢比较不喜欢的就是去跟别人做一样的事儿，所以呢当你们都做这个方向的时候，我就换个方向来做了，我就做点有用的事儿。我们就做一些工业上的东西吧。那么我们都知道这个工业和药用蛋白质的市场容量是很大的那么大于1500亿美元每年，而且呢是以每年20%以上的速度在迅速增长。那么这些蛋白质的生产呢，主要目前来讲主要就是依靠蛋白质光源表达，我们把这些基因转到大肠杆菌或者一些什么酵母之类的工业表达体系里面，让它去生产大量生产这种蛋白质。但是呢做过外源表达的人都经历过，你表达是可能表达出来了，但是很难得到可溶性有功能蛋白质这个可能等于是没用了。这个错误的这个原因呢是蛋白质的折叠出现了错误。事实上呢，大部分有药用或者工业化价值的蛋白质或者酶类呢，在大肠杆菌中都难以获得可溶性的表达，更遑论高效表达。传统上面有很多的优化方法，这个在教科书上面都会讲很多，包括呢包含体复性、质粒载体改造、素食菌改造，还有发酵条件优化等等。这些方法呢对一些蛋白质可以取得一定效果，但是它们都有缺点，通用尤其是通用性非常一般，对于大部分的蛋白质都没有什么用。那我们根据之前我们这个翻译暂停的这个理论翻译暂停错误会导致蛋白质错误折叠，那么我们使用翻译暂停序列理性重设计的方法优化翻译暂停，就能够促使蛋白质正确折叠，从而可溶性表达具备生物活性。这种方法呢它有独特的优势，首先它是不改变蛋白质的氨基酸序列，所以呢如果你是做一个药，你要这个你是不用去重新走完整的这个爆批的这个流程的，然后呢你也可以不用改变用的表达条件就可以实现这个增溶的效果，而且在必要的情况之下和传统的优化方法毫不冲突，可以联合使用。因为传统的方法它都不在翻译的这个环节来做文章，所以它是和传统的优化方法呢毫不冲突的。那么最开始的这种方法并不被人看好，那我们通过
这种方法首先优化成功的是一个叫 CVN 的蛋白。CVN 的这个蛋白呢，它叫蓝藻抗病毒蛋白 N 啊 ，cyanovirin N， 它是可以抗多种的啊病毒，比方说HIV 啊流感呐、这些东西都能抗，所以它的药用价值是很多的。但是自从1996年的时候被人发现了以来呢，多年都没有没有能够大量的工业生产，就是因为人们试过所有的。这个工业表达体系发现它都没有办法来很好的可溶性表达，都进包含体。那么我们就用翻译暂停优化的方法对这个蛋白质进行了沉默突变，做了这个 PO1 PO2 这个两个突变版本。它只有核酸序列是有变化的，氨基酸序列是没有变化的。那我们来看在全蛋白里面这个表达量是差不多的，但是呢在上清里面我们可以看见这个野生型的这个条带呢就已经很弱了，而这个突变型的还有很多。经过重化了之后的话，我们可以看到野生型的这个条带已经看不见了，而那个重化过后的这个可溶性表达产量呢增加了2000倍以上。那么它的活性怎么样呢？你光有这么多的可溶性产量，它的活性如何呢？我们做了这个抗流感病毒 H3N2 的这个实验，就发现呢，尤其这个 PO2 也是这个第二个这个优化版本呢，它的比活性比野生型的这个这个 CVN 还要高，也就是说我们自然用人工的方法优化出来的表达出来的这个版本，它比这个野生型还要厉害。那么这些呢，在现在我们都已经获得了这个国家发明的授权了啊。不过呢，并不是所有的蛋白质都能这么干。我们通过分子动力模拟的这个计算呢，就发现折叠非常稳定的蛋白质优化效果不好。比方说，像 CVN 属于折叠不太稳定的，还有这个 EHAR， 这个也是能够通过翻译暂停优化出来的这么一个蛋白质啊，它的这个折叠也是不太稳定的。而 HGH、KGF5-2、KGF1 这几个呢，都是折叠非常稳定的蛋白质。那么我们发现呢，这个我们也对这个 KGF1 KGF2 还有 HGH 这三个蛋白质做了翻译暂停的优化，但是呢我们发现这个优化效果呢并不好，甚至呢优化之后效果反而更差。尽管呢翻译暂停的优化对于这些折叠稳定蛋白质增容效果有限，但是呢优化了版本使得细菌能够生长到更高的密度，于是同样体积的这个发酵液呢，我们可以得到更多的包含体啊，更多的这种更多的蛋白质。那么后面的话我们可以用这个包含体复性啊等等这样一些方法还是能够获得更高的产量的。因此呢总的来看翻译暂停呢是有利于蛋白质生产的。因为时间的关系呢，我们对于翻译组学只能蜻蜓点水的给大家展示非常非常有限的这么一些方面啊。那么对于翻译组学有更多兴趣的朋友呢请看我们的这个翻译组学实验室的这个网站。那我也用这样一句口号来结束这个课程 New Insights Translatomics。 好，谢谢大家。